越野车上行车记录仪显示，车辆在过路口时，前方其中一辆电动车已经停下，而另一辆继续往前，紧接着和越野车发生了碰撞。人送医院去了吗？没有，他那个小辫不是车速太快了吗？你准备去哪里？过去。去那边是吧？那怎么撞得起来的？肯定有人闯红灯了吗？你哪里受伤了？今天去医院哦。刚刚只是这里和这里，现在这里。女子骑的是一辆共享电动自行车，车辆和越野车车头右侧发生刮擦，女子主要伤在手部和腿部。民警看了越野车的行车记录仪，当时电动车闯红灯了。你怎么不遵守交通规则呢？他那个刹车不是这辆车子刹车不是，你换一辆别的好一点的再开嘛。而且你闯红灯是因为刹车原因闯红灯的吗？肯定是你主观闯红灯的嘛。还好他是一个方向一个猛打打过来，不然你人飞到你。他好快，他也是绿灯啊！你们就这样把生命交给别人了是吧？那就是这么快的话，应该是在赶那个二三四秒吧。你不要老是怀疑那个二三四秒，二三四秒也是你闯红灯，你自己闯红灯了还有理了，还一直说别人怎么样怎么样？那他穿拖鞋开车吗？刚换的。那么把罚掉就好了嘛，老是盯着别人。民警判定，骑车人向某负事故的全部责任，并对他闯红灯以及骑电动车没有佩戴头盔等违法行为做出了处罚。